你就照国民党的版本，是连总统都可以抓起来，这根本乱了套。所以连总统来做这样设计底下，连赖总统就抓起来，这种荒谬的宪法设计，全世界没有的。所以这个是立法院史上最荒谬的一刻，我们在这里要很清楚。所以今天所有构成不让你发言，国民党也民进党也不敢捍卫自己的版本，不敢做说明，这是哪门子国会？这是国会完全倒退。在国民党威权时期的时候，蒋介石在自己不敢如此。而今天我要告诉国民党，历史回到他民进党，历史回到就等着你们的。这是一个宪法时刻，非常严肃的宪法时刻。任何人在宪法底下都必须低头，所以不可能宪法所没有给你的权利你可以来扣取。宪法规定很清楚，立法委员在63条的时候是可以议决法律案、预算案、以行政过等等，但是没有给你要可以用藐视国会罪来可以行责。这就是说我们今天最不能接受的，国民党、民众党两合而已，一个完全脱离宪法行为。民众党蓝白联手，再一次想要强渡关山，要让他们毁宪乱政的国会假改革的法案，要全文的包裹，要交付协商。那民主进步党在这里要多次再一次跟大家说明，程序正义、合宪合规、权责相符，是国会真改革缺一不可的三要素。但是今天的审查过程，我们看到程序不正义，全文蓝白的条文都是不合宪不合规，而且他们一味的扩权，没有国会的自我特责。所以我们非常的遗憾，今天的司法法制委员会就是一个不折不扣的藐视国会。